海拔2307公尺。这瞭望台，看让人家看有没有森林起火了用的，在这边看瞭望台，烧来山的瞭望台。把它叫。走去一点呐，走过去的。他会不会怕？哦。演员出现了。哦，安尼吼。好神奇哦！望台绕一圈哦。哇，哇，好漂亮哦！哇，好人。哦，走来在瞭望台外面绕一圈，我看景哦，原来好漂亮，水。用全景下去拍那个才很好看哦。全景啊！看到啥？哈，看到云海。好人一大堆。真的是好人。哇，真的是像水墨画。哎呀，像水墨画。哇，好棒哦！又有吃又有芭乐可以吃，芭乐好好吃哦，好好吃好甜哦！又有云可以摸，哇，哦，云好漂亮。我们可以摸得到云呢，真爽。嘿，云你跳了呢，上山呢。嗯，哦，真的好美哦！哇，好幸福哦！好幸福，真是一个。一上来本来是雾蒙蒙看不到，想不到又看到。我们还有馒头可以吃哎，好漂亮哦，芭乐好吃。云雾好漂亮。好美哦！这里是哪里呀？漂亮哦！是芭乐好吃，还是更较水？更加水。哦。太美了。对的。哎，加水哦！美哦！美到什么程度啊？美。哇，哦，圣收很好，看得到摸得到。哦。太美了。哦，水山云你过山。哦，太阳出来啊，那灰只真清的。就把它下去了。把它去。加。我不要了。哦，怎么样？好高哦！我怕，我要回家。看到这瞭望台，看着更真水。这2月松嘛真水啊。